露丝，哎，我去采茶叶了啊。你前2天那个摘茶叶摘累了，腰也不舒服，你在今天在家休息吧。带我一起去喂，2个人哎，1个人带不过来了喂。够了吧？你还是在家里撒好等我回来吧。这也不是1天2天就能干完的活。那你把茶叶带去嘛。你那个雨衣带了没有？我刚才天气报看见要下雨啊。不会下雨，这个天气怎么会下雨啊？你要不要还是带一下呗？那如果万一下雨呢？不会下雨的，没事。拿水杯给爸爸。给爸爸拿，给爸爸拿，水杯给爸爸拿。啊，那爸爸。水杯给爸爸拿，叫爸爸多喝一点水，等下快渴了，喝了快干了喂。水杯给爸爸啊，这个太。这个给你。那个篮子给你啊。我想。你看你老爸干活没这么积极啊，也不担心下雨天干嘛？这个天也真是的，家里来的时候一点雨都没有，你看到这里像下过雨一样，这个树上有点湿的好了。好，这茶叶摘掉去。给宝宝点衣服好不好？行不行？行。你冻那里舒不舒服啊？这是哥哥的衣服。你看你这个衣服这么脏，要不要换这个衣服啊？要。那你等今天晚上洗澡好了，给你换，明天穿好，好不好？好，宝，我们走了，下楼烧饭去了。你不要，你等一下拿。宝宝等一下来。好的。那把饭洗好不好？饭洗了煮饭啊。哇，这个吴建宇啊，好做不下雨啊，然后天气是马上要下来了。吴子月。吴子月，我带你去你家玩一下，我去接一下爸爸，好不好？下次不能弄脏了哈。吴建宇，下雨来了，不用逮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接你回家喂。那你就在这下面，别上来了。我下来了。哦，那我就在这里等你喂。好，来了。等月亮吧，过去。你听着也愿意来饭得那个。那个是干木鱼。等那边过去点呗。好呀，我先过去吧哈。你先去吃。也没多大雨啊。还说没多大雨啊，人家都拿点茶叶都准备好了，雨伞带过那个雨衣带过来，你呢？那个木子在那里看不到雨啊，带出茶叶都湿了，我的裤子拿都湿光了。你看，叫你不要来吧。我帮你淋雨啊，在这么些茶叶，人家还不够买，快点有啊！现在下大了吧？快走啊，都洗光了。真的下大了。快，回去吧。要去卖点茶叶吧。你去吧。这下雨来了，这个茶叶啊，卖的价钱就没那么好了。是，现在下雨。天晴的话，这茶叶价格好一点，是不是？那我回家烧菜，我前面把饭烧下去，刚烧那里啊，过来有一点下雨啊，过来我说过来去给你鱼送去。谢谢。没事，那你去吧，我回家弄菜。哇，摘了这么多啊，茶叶呢？摘了多少？摘了将近200个。
2斤左右啊？卖了多少钱？现在价格肯定不好。哎呀，这样挺好。卖掉就好了呗。是的。来，月月来。月农，给月你就去玩了。好，帮我穿件衣服，我去把它带回来。你去吧。你怎么裤子都不换了？裤子换了干嘛？人家饭吃好了，直接洗澡再换就好了呗。哦，饿不饿了喂？如果这样的，人家饿死了喂。哦。哎，你5子月呢？怎么一个人回来？带不回来，那个隔壁是婆婆家吃过了。没事，他也习惯了。那我们吃呗，等他玩够了再回来。哦，吃完了，等下我们再回去。吃完了再洗吃吧。吴建宇啊，要不我们今年茶叶这节留一点，拿来抬起来，拿来炒，拿来吃啊。我们穗山高山茶叶还挺好的。可以啊，我们到时候留一点吃啊。有粉丝来的话，还可以泡茶嘞。我们穗山这边，别的可以少，但是茶不能少了，因为每户人家一岁都要给你煲茶喝一下。我以前在不在那时候都不怎么喝茶，也不认识，来中国但是就茶这个东西好喝，真的吗？很喜欢喝茶。这就叫做一方水土养一方人。你的水土养了我了，是不是？姐妹，27号我要再去湖北溯源了，今年第一次出远门，感觉有点紧张又激动，因为其实我的意思去湖北，从来没去过。听说那边甘枣好著名，热干面很好吃，有时间一定要去尝一下。老师，哎，快递已经拿回来了，这里还有个你的邮件。我的邮件，打开看一下。我怎么还会有邮件啊？有人给我寄信啊？这什么肉丝？你给我念一下。聘收肉丝女士，自曾聘您为英商县助农推广大使，聘期1年，英商县农业农村局。真的假的？我不认识字啊，你别骗我了嘞。我怎么会骗你呢？要不你拿手机拍起来，你给它翻译出来看一下。那我不要拍了，我相信你了。哎呀，这样的也太荣幸了，搞得我都不好意思啊。我本来都是奔着助农溯源去了，你知道吗？湖北那边企业很出名了。我本来都是想好东西给到大家，帮到更多人，没想到他们还给我送了聘书，这个心情好出来了。这也是对你的一种认可啊，说明你很厉害。哎呀，太感谢了，好感谢大木，也感谢你给我读，也感谢你在鼓励我。说什么呢？看一下那边的天气啊，这2天没什么雨，但是过2天有雨，说是那边的天气也比较凉的嘞。有没有带厚的衣服啊？没事，27号才出工啊，明天再整理也来得及啊。姐姐心对我太激动了，把这个东西拿在手上吧。我现在好激动啊，觉也不想睡，饭也不想吃。感谢人家给我寄了这么重要的东西，给我这么高的期望，我更要脚踏实地把这个事情做好，不能辜负了大家对我的期待。那是的，你也不要太激动啊，我做事情还是要平常心对待。哎，熊之前不是在那个湖北那边上班吗？你问问他那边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，有好吃的带点回来给小孩子吃啊。那你要不要？如果有好吃，要不可以回来给你吃？谢谢。好了，把这个东西箱子放起来，睡觉了，明天再弄啊。哦，早一点休息。要去弄饭吃饭喽。那这个聘书，要不给你放起来，还是你要抱着睡觉？我抱着睡觉，你都要说我了，算了，你还是放起来吧。你把它放好一点啊，把它放到好地方啊，不要给我乱放了哈。这箱子放这里，哎呀。